第32题，下图为合成聚合物的结构示意图，请选出符合下列图形的叙述。我们会看到甲是所谓的链状构造，链状构造是构成热塑性聚合物，而乙是所谓的网状构造，网状构造是构成所谓的热固性聚合物。所以第32题问我们说，请选出符合下列图形的叙述，我们答案选的是 C， 甲是热塑性聚合物，乙是热固性聚合物。